你出师了啊，就算你出师了，在整个过程当中啊，如果说你未来不满足于做知识付费的网站，你有一个更好的想法，我要做叉叉叉叉小程序啊，我要做叉叉叉叉网站，你要做具体的事情了，那个里面会有一些我们课程里面没有的功能，没有演示啊，没有演示开发的功能。当然，我们除了教知识付费的网站，我们除了拿这个去做案例啊，去做案例，我们还会教通用开发的教学啊。比如说，我们不做知识付费网站，我们做其他网站，我往里面去加某一个功能，我怎么样去让 AI 去帮我去加，对不对？我们会教这个东西啊，就是教你一通百通的东西。那未来你在课程里面啊，你在你做的过程当中没有碰到我们课程里面演示的这样的一个功能，而是你用通用开发教学去开发你想要的功能的时候，碰到了 bug，基本上都能够通过 AI 去修复啊，100%都能通过 AI 去修复。所以我们教授的更多的是方法啊，不是说，我们教完这套课程之后，100个人跑过来问我100种不同的小程序，他们在制作过程当中碰到了代码的问题啊，代码的问题直接让 AI 解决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只讲一遍，不要嫌我啰嗦啊，因为后面我们就不再讲了。第5个点就是我们众筹的周期，我们一直都是铁打的众筹，流水的项目啊。我的角色是做大家的一线侦查员，帮大家去发现更好、更多的优质项目、技术和课程啊，这是我们一直以来的口号，也是我的角色啊。我的角色就是一线侦查员啊，一线侦查员，这是我的角色。所以碰到一些技术项目或者是技术课程或者是一些项目的时候，大家不要过度依赖于我的数据，大家能听明白吗？我能够跟原课一样，教你从0到1，用 AI 把我们通用的一套系统搭建出来，并且教你开发各种各样的新的一些功能。那我其实和原课一样，我们的目的已经达标了啊！大家不要去纠结于孟哥你自己有没有开发特别牛逼的网站啊？当然这一期